的飞机出来后，它的那个空间变得非常大。是。然后呢，第一个空间大了以后，它里面就有吧台，而且里面有专属的调酒师帮你调。这是380吗？对，380最大，之前最出来的最大的那一台，对，380最大的那一台。而且为大的又有什么好处？因为以前在这个飞机上，水是最珍贵的资源，水不能乱用。但是现在它可以多承载大概500公升的水，所以可以让你每一个14位。这个头等舱的客人洗澡了，在空中洗澡，以前在空中都很难过，没办法洗澡，因为水很珍贵。现在可以洗，但是有一个缺点就是一个人只能洗5分钟。然后刚刚我们讲到说头等舱，现在头等电视那么大，对，现在已经不是座位了，它其实是一个头等空间哦。如果你在这边，它定这个所谓的走道的位置2个的话，它可以帮你。把这个东西并起来，然后你可以把这个拉帘拉起来，就变成一个房间呢，头等房了，已经不是头等舱了。你们2个要做什么爱做的事情，然后坐里面全部没有人看得到，因为它整个都把它封起来，对，还有3万公里的高空。然后你起床要吃饭的时候呢，它会又把你拼成这个所谓2人对坐的一个餐桌，让你可以2个人对着坐，这样小桌一起吃饭，这样非常非常的厉害，甚至。他们之前有一些航空，就像阿九有些特殊的航班，它会有一个这个所谓的厨师在上面，对，米其林的厨师。然后以前我们的都是在空厨做好嘛，顶多空厨做好，然后装上去预热以后给你，它是直接你现在上去以后直接可以点一个餐，然后他直接当场做给你。然后之前就有一个蛮厉害的一个法国的一个大亨，他喜欢吃咖喱口味，他说这些都不要咖喱，他马上就把全部的菜单全部换成有咖喱口味，哇，那个法国大亨吃的非常的开心。但这也只有头等上某些特定的航班才。我吓一跳，想吃咖喱哎，先飞印度，我们先到印度，因为他要吃咖喱。大家傻了，回到家说已经到3天以后了。哇，你看这是印度，对，可以浴室可以洗澡。这机票钱应该很贵吧？嗨喽，最便宜的哈，有一个香港到这个杜哈的，大概26万，一个人一个人。是啊，我的妈呀，赚到什么时候？浴室啊，对啊，很棒，能够在空中有3万英尺的高空能够洗澡，这是很不得了。没关系啊，我们平地洗洗就好了，我们洗脸就可以了。可是新加坡头等舱现在也是很棒哦，对，也是很棒。其实他们现在有一个配套措施，到今年的9月底之前，你只要去住他们这个，就是真的里面是有床。它这是大的双人床，刚才破哥讲的是2个拼的，它这个是正统规格那种5星级的双人床。然后对，然后你9月底之前你订的话，他们还会送1晚是5星级的饭店，其实都还蛮有名的，像丽池啊，然后莱卡博。对，然后那个它整个里面其实看起来就像5星级里面的房间，对，然后不管是它的空间也好，然后有衣橱，然后其实大家有坐过飞机，他们面对面在吃东西耶，对啊，他可以把它拼成对面。看刚刚就刚才那个床，然后上面还会放一瓶红酒啊、香槟这样子，哇塞，香槟往水跳哎，对，其实真的很像motel，对，它还有7彩灯光在里头这样，然后放个音乐，它是双层的，然后空间非常的大，也是 A380。对，那价格的话，单程大概3万2千多，来回大概6万4千。哎，去哪里啊？去哪那么便宜？台币吗？对，台币就是到新加坡。现在就有吗？对，到9月底之前，然后再台送你北到新加坡，对，再送你1晚5星级的饭店。现在380可以降台湾哦。我们其实这个看到了，还有是英航的英国飞香港的，对，英国飞香港的，它这个是办公室风的。就是他，你可以选，你知道吗？去度个假，去度个假还收音量，还很忙，有没有打电话来？哇塞，然后还有lounge风的，就是那一种，对，就是有白色的沙发。那刘子轩他要巨星风的，感觉是有那画的一票星星。然后里面液晶电视也是那种 LCD 23寸的，然后它的很多的像是。里面所有的用的东西都是很好的，埃及棉，然后 Ferragamo 的乳液都是名牌，精品，对，然后高级的那种纪梵希的羽绒被，对。英国那个维珍航空，他的老板哇很厉害，老板买了一个岛 ，Ronson 很厉害 ，Virgin Record 就是那个最近不是在那个办那个伦敦奥运吗？他们这个班机就是从英国伦敦飞到纽约的这一班机，头等舱，你看它的那个吧台哦，哇塞，非常非常长，很宽。这样看起来是不是就像夜店风的感觉？而且你不要小看这个吧，它总共48亿啊，打造整个头等舱的感觉。单这个吧台里面就有超过1000颗的这个施华洛世奇的水晶哦，镶在吧台这边，还有它那个curtain 也上面有镶那个水晶在上面。然后这是它的睡觉的空间。
虽然说没有像你感觉这么宽敞，像刚刚那个 motel 的感觉，但它是走那种比较时尚的感觉，而且这个床啊，有220公分长，哎呦 super king size， 太爽了。对啊，220公分床，我180，我躺下还有空间。商务舱这么美丽，这么享受，大家花大钱，很棒。你刘子轩在里面跳脱衣舞，这还好。对啦，不是，是之前我坐商务舱，然后他进去就会有那种迎宾酒香槟，对，然后那时候想说，香槟就一直喝，就可以跟就是反正就是空姐拿这样子，然后就还蛮好喝的。然后小姐就开始会有给你就是一些 menu 啊，等一下你要吃什么这样子，就先让你点一点。然后点完以后呢，差不多过了飞30分钟后，他就开始出餐。机舱后面的空位原因让大家吓傻了。有人在那个空位上坐了下来，老婆就坐这边，他就坐在那边这样，然后戴个眼镜，然后毛毯盖这个地方。不好意思打扰他，没位躺着空啊，躺着空，别人过来说，先生你躺这边，其实我们是不介意的，可是我们要告诉你，因为后面那位老先生刚刚，所以我们这3排空出来，但是你硬要躺这边，我们也。哎呦我的妈呀！飞30分钟后，他就开始出餐，然后出餐完以后，他就会开始会有一些。他会先给你白酒，然后白酒还不错喝，然后我就想说，还一直喝，然后主菜来了，他就给你红酒，然后红酒，我觉得这味道好像还不错，然后就一直喝，然后我就一直跟我妹这样子干杯这样子，然后2个就一直喝，然后喝完以后，我想说，好像有点口渴，来一个可乐好了，然后可乐又灌下去，哇塞，完了！灌下去以后，我想说奇怪，我怎么看旁边人怎么在画圈圈，就是觉得好像有点蒙蒙的这样子，我就开始晕了。然后那时候想说，好热哦，我就一直跟我妹说好热哦，然后我就在我的位置哦，就很丢脸，我就跟我妹吵说，我好热。然后全部大家一直在看我，然后那时候我就一直就反正很晕，一直在演戏。然后我妹就说，这样子，然后那时候我就说，这是不是新加坡快到了？天气什么好像越来越热，你飞机敞篷啊，很温。敞篷飞机，是不是到新加坡了？好热。然后我妹就觉得丢脸。很丢脸，真的丢脸。然后空姐就过来了，就因为我一直说好热，然后小姐就说不要，就叫我难看。对，我就一直要扒衣服，因为我以为那是在我家。然后当我醒过来的时候啊，我就在那个新加坡的那个医疗室。就是那么最关的那个小房间，就是在医疗室，就被踏到医疗室，然后我妹就说：“我跟你说，我那一天跟你出去，我真的超丢脸的。你知道你怎么出去的吗？2个空少扶着你，然后我就说我不要，然后就一声不整，然后大家都在看我。我妹就说，我以后都不想要跟你出去，因为你喝酒，你喝成这样子，然后因为他有混酒。”还有啊，高空喝酒会比较醉，真的。对，对，所以要小心，那个酒不要再一直喝，因为酒是免费的。是，你讲到这个不是有那迎宾酒吗？我也是就坐，我以前常常一个人坐飞机，我就上去，我想说，上飞机来一个香槟，轻松一下，舒服，放松一下。然后他来了之后，我这样拿着，他就我知道你喝 whisky， 我就做聪明酒。哇塞，他就拿了个 whisky 来，谢谢。干嘛要喝这么烈？吓我！然后你搭飞机，你老婆都不认得。没有，我没有他那么糗，他还好热，对不对？没有，因为有时候坐飞机，因为我们高嘛，那是有时候你安排经济舱就3个位置这样子，所以我就坐最里面，因为我老婆不喜欢坐靠那边，她坐中间。那如果说长途的话，一定要上厕所干嘛的？对。我老婆会跟我讲，我们上厕所不要打扰到我们坐旁边那个客人。大家睡觉的时候，通常是吃完饭就想上厕所，睡觉的时候，所以我老婆叫我说，你可以站在那个人家那个手把上面，这样跨过去，这样站着这样跨过去，你知道？那其实我很重，可是我还是很努力这样跨过去，所以我还是成功了。那我跨过去以后，我发现，因为那时候大家都睡觉了，所以我老婆她感觉到我跨过去，她就把那个毛毯拿下来，她想，那大家一起上厕所，她也跨出去，只剩下那个人在那边睡觉，我们就上厕所这样。
那上完厕所以后，我习惯性就是因为坐那么长的飞机，你要伸展一下。对，我就伸展我的，伸展大概过5、6分钟，我就开始慢慢走回去。走回去，哎，看我老婆已经在那边又把毛毯盖住了，我就捏手捏脚，就开始就踏那个手把这样，怎么样踏回去。坐下来想说，哎，我老婆怎么那么快就回来了？我想说打开那个毛毯跟她讲话，一打开来，呆掉，里面是个印度人。他看我就，Who are you? What do you want? 我尴尬了。I'm so sorry，然后你又不能出去，因为卡住了。我就怕他手把又出去，你知道吗？我老婆在前面2个位置，因为他们都是盖毛毯，所以我真的伸展一下，我就走那边，正好是外面那个老外长得很像，都是那种快的，你知道吗？所以我以为就是他了，然后正好又一个毛毯人。我永远都记得那个印度人那个你好久没拉开就啵了嘛？嘿，老婆，那自己闹大，可怕。现在你就在印度发展。I'm sorry， 陈之贝小姐，你有免费商务舱升头等方法。对，你知道我们穷作家不可能有钱可以去做商务舱跟头等舱，所以其实所有的商务舱的机票都是免费 upgrade 的。其实只要我们有在场上搭飞机搭远程的，像如果你搭一程欧洲或者是美加的话，其实你就会有一张免费到香港的或者到东南亚巴厘岛这种免费的机票。但是我可以提醒大家，其实不管是任何航空公司，你都可以累积那个里程数。对啊。然后像现在有一个是亚洲万里通，我一直用这个很好用，它大概手上有20几家的航空公司，所以你只要搭的时候，你注意一下你这一次订的航空，然后刚好如果在20个里面的话，其实就是你只要买1张经济舱的机票，你就可以升等到商务舱。然后你是商务舱的话，它就可以帮你升等到头等舱。那其实都是不用花钱的。那有时候像我那时候是因为从南美洲回来到英国转机的时候，从香港要回台湾嘛，那大家都知道这个转机是差不多50分钟前它就会关。然后那时候我就是已经有点赶了，然后又在等行李，然后要到门口的时候，我就拿好那个转机的商务舱的机票，然后到那个门口，那个空姐跟空少2个对看一下，说你这 boarding 卡已经失效了。我说哈失效，那现在怎么办？他说你再走回去柜台，然后请他们那个票务的帮你这样。我想说我就很紧张，我现在如果回不到香港，我就接不到那个班机，我回不到台湾了，然后我就很紧张的拿了 boarding 卡，我说怎么了？为什么我的这张不能搭？怎么失效？他说对，因为我们的商务舱的全部都满了啊，我们只能 upgrade， 我们不能往下，所以就只好请你坐头等舱了，非常抱歉。抱歉。所以其实你真的快要 delay 的时候，差不多像我一个好朋友也是，差不多50分钟的时候，他来不及，因为他女朋友在跟他依依不舍。然后他要回日本，他也是一样，商务舱那个 boarding 卡一递出去就说，哎，不好意思，我们商务舱已经满了，就有一个人抱小孩，所以请你坐头等舱可以吗？所以可是思贝，你以后这样一讲，剩下5分钟的时候，你看外面一堆人都在等他，你赶快进去，赶快进去。可是这很危急哦，因为有可能你会没有位置。对啊，这很危险啊！你去啊，你失效啊，那头等舱吗？不是，头等舱也满。下一班。我们那边有一班货机哈，还有一位，你要不要去坐坐看？哇塞，这个是可遇不可求的方法，对，要看正好 lucky 啦。不过后这个方法就厉害了。对我另外一个就是说，其实还有一点就是说，你在生日的时候一定要坐飞机，因为他们有统计，只要你生日的时候，基本上他都会帮你升。只要你是那家的会员，就是基本上。啊，当然要看运气，说你刚好在那天的时候有没有要飞啦，对，不能硬飞了嘛。对，没有人理你生日怎么样，关我屁事啊！继续，生日。哦，今年停办，空调现在买美国的，等下做了一个小蛋糕，对，但基本上都还有蛮大的机会会让你生日的时候。但我爸有一个比较特别的一个方法啦，伯父。对，那时候我第一次坐飞机，然后呢，他还不错，他帮我买商务舱，商务舱楼上嘛。然后自己去坐头等舱，就在下面。然后我讲说，哦，很开心，有商务舱坐就已经很开心，在那边睡半天。然后有一个小孩说，哎，不好意思，哎，朱先生，我说，哎，怎么了？说，哎，你已经被升等到什么头等舱，你爸请你下去跟他一起坐。我说哈，我说不用啊，这边就坐得很好啊，没关系，这个已经都弄好了，那你就下去坐。然后就跑下去，结果我一下去的时候看到我爸那个表情，我就永远就以后有钱真的一定要坐头等舱，因为我爸坐在这里。然后呢，有4个空姐蹲在他旁边，哇，就像穿的像这样蹲在他旁边，然后呢，杂志就翻开，然后这样一直这样给他，然后4个，而且4个都是所有这个 crew 里面最正的4个就在他旁边，然后他看到我就说，哎来，就叫我坐他旁边，我就看，哇塞，怎么厉害？我很紧张，说这是怎么回事？怎么发现？然后他点就走以后，然后就跟我讲说，其实通常在这种免税，他们不是有机上购物吗？